大家好，我是博山老王啊。天冷了哈，咱讲个大骨头吃。刚买了的大骨头哈，清洗一下，泡上几分钟。这是新鲜的大骨头，并不脏表面啊。用劲，就咱添上水哈，咱猫洗一下。咱猫洗时候啊，咱千万不要盖盖子哈，它有些泄气了。有些什么可以从这个气可以跑出来，这滴上的料酒就行。这个时候啊，不用放葱姜。现在开锅了哈，打浮沫，俺浮沫了点干净它。看猪开了我这个锅。咱是高压锅哈，咱压上20分钟就行。现在咱来准备炒个酱啊，我用的香料呢几片香叶哈，3、4片香叶，3个八角适量的大葱几片姜，1片白芷，桂皮适量的1块桂皮，2个丁香，1捏花椒和那个小茴香就这些香料。咱直接的在家里做嘛，几个八角，几个花椒，有葱姜，煮出来就相当好吃啊。现在咱炒个糖水，小火炒哈。好了，离火，倒入开水。这糖色你看多好看！怎么呢？自己在家里做也可以省下这一步哈。这样把糖呢加到锅里也行，这个比较好看。好，加入热水哈，咱别加凉水。来，你再添进半勺豆瓣酱少许，酱油1勺，盐，适当的盐这个咸淡可以调，自己根据自己口味可以调。哎呀，真好啊！这个时候再加点料酒刚才预锅的时候咱已经施料酒了，这个时候再加点料酒，盖上盖子。等20分钟咱用这个高压锅吧，一定要放瓦器，咱再开盖这东西这是自然放瓦器了，哇，好香啊！这脱骨了有些，哎呀，先盛不上了。这个酱大骨这样就完成了现在咱准备吃饭去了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点赞，点点关注谢谢大家的收看。